图第一麦。跟书牌抄也可以。钓了一个瞎眼鲫鱼，你们看。天上有云朵，就不是很冷。前天晚上啊，那真的是冷，睡在这个下面的时候啊，冻得瑟瑟发抖，因为那个河床下面都结冰了啊。今天就舒服多了。这个时候早上的口是最好的，所以今天起得特别早啊。钓会鱼，等到没口的时候，我们继续就把阿春那个盆子给它弄好，走吧。我们今天早点去钓鱼，多钓点边鱼啊！快过年了，搞点成货。走，开远去。大家看，阿春这个位置呢也不差，现在他挖的比我那里宽敞多了。本来是计划没这么宽的，听说他师妹过来了，这个位置呢就挖宽了。我们搞的这个材料，这个材料还是挺多的。这个我们就看一下整体面貌。这说江景别墅爱好一点都不会错啊！今天无论如何也要把它完工啊！可以。今天的饵料是地狱苗的腥味，还有蜂料剂香味，那个混沌蛋白香3种混合，这个奶粉，空针香奶粉，还有蜂料剂的香奶粉。最后再来一点今晚吃的这个小米，水深呢还是要有点残留，对吧？用这个钓鱼网的饵料啊是不需要加螺蛳粉的，千万要记住。9个米，好，热水搁里头。大家看一下这个比例啊，差不多1:1，搅拌。我来想一想，你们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吗？这个是糍粑，早上的话就搞一个糍粑吧。这个搞4、5天了，现在是叫他过来，他都不过来，名字还没起好啊。等他听话了，我再给他起名字吧。你们在评论区都有那么多好名字，我待会看看啊，问一下大家，这个到底叫什么名字？过来，小家伙过来，小家伙过来。小的时候啊，吃糍粑还是用煤火上面烤的糍粑好吃。一下子就，好痛啊！一下子就快好了啊！这个味道是最香的。这才烤了多久啊？3分钟就可以爆汁了。你看，爆汁了就可以吃了。我们让那兄弟回避一下。没见过这个玩意的，大家看一下这个是怎么吃的。好烫手，好烫手了。这个是小时候的味道，烫手了。好烫。这样子撒点糖进去。一下吧，让它糖在里面均匀一点。看，给大家吃一下啊。有锅块啊，软糯，然后呢，里面有糖味，还是小时候的味道，好吃啊。是先去钓鱼的，但是这垃圾太多了，得捡一捡味。已经到达钓位，难道钓位这是什么情况啊？我昨天的鱼竿在下面还有一条鱼在上面呢，谁挂的吗？这种是没有。
下去一看就毛了一条鱼，你说不是？你竿都没抛，这昨晚上这鱼就勾上去了吗？这绝对是挂号鱼啊！太假了。好了，我不管你啊，自己勾上来不是怪我啊，下回。热水开的状态啊，相当来手。好了，拍一下今天早上的第一个高丽头。今天只要不出太阳啊，肯定要爆口。看来这个鱼口不真实啊，应该不是正经鱼。搞2头肉丸子下去，1头、2头。好，中鱼。什么？这什么？嘿嘿嘿，怪不得是鲫鱼口啊！你们看，这早上还有鲫鱼钓啊，这小一点啊。耶，这什么情况？钓了一个瞎眼鲫鱼啊！你们看，瞎眼鲫鱼，当这没有眼睛啊，怪不得。好，下回啊。打，好，中鱼，小黄尾尾。哎呀，不是吧，鸡哈。他们这边说是全丁仔。刚才毛的也是这个鱼，这个鱼好漂亮呢。下户，中鱼。哇塞，这个玩意来了。这个玩意来了我就不喜欢了啊，是吧？行了，我知道了，别唱歌了，我放你啊，拜托你不要乱说了，好吗？上边鱼一尾。早上的口还是好一些啊。中鱼，哎，这个编子还可以哎，这下个啊。来，好，中鱼。这个边鱼也可以啊。来，这个有半斤了啊。中鱼啊，黄酒鱼吗？嘿嘿，小鞭子，跟那个黄皮差不多啊。看，可能明天这就长大了成一条1斤的边鱼了啊。走吧，中鱼，来，还可以啊。到桥了喂。看这条边鱼啊，可以啊，太小了啊。不是全丁子。啊哈哈，这条可以啊。又是个鲶鱼，OK， 看啊 ，Are you OK？ 这鲶鱼漂亮不？我买一个。
这种隔一边啊。这条有点大哦，不要跳哦，大哥。不要跳哦，大哥。不跳的话会进河去啊，这条有半斤6两啊。这个太阳一出来久了，真的就挺口啊。好了，不钓了啊。来给各位大哥看一下鱼货。哎呀，你们看，哎呀，现在边鱼也没口了啊，搞了2条。中午粉丝有点多啊，准备做饭了。咋了你啊？你想吃鸡肉吗？你们看，叫你们带鸡过来还不带，那只能自己花100个豆啊。搞了3只鸡啊，这个还是很便宜的嘛。中午的话就搞干鸡了。今天人有点多啊，手机就不录了啊，因为这个要内存，你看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、7个啊，这里还有个虫，鸡啊，好了，人就到齐了啊，主菜上桌，你们看啊，今天有美女啊，都是粉丝大哥，还有榜一大哥都来了啊。这啥鸡啊？太整齐了，太整齐了。拿ถุงน้ำเลย今天很开心啊！这个春熙来的鱼美女，拜徐亮大师为师，我们行个简单的这个茶礼。师傅请的茶，对对对。手徒弟100。跟师傅请茶也可以，跟师傅请茶，不用杯就可以了。对，来一点他们。好。恭喜啊！帅哥又是一枚好徒弟。欢迎加入，欢迎加入。欢迎。共同进步啊，共同努力，共同努力啊！